欧洲的通膨呢依旧是居高不下，有可能接下来会降息吗？ IMF 呢表示，如果欧洲央行希望在2025年底之前可以让通膨率回落到 2%， 那么明年全年呢都需要把借贷成本保持在当前的水准，在必要的时候呢就会考虑进一步升息，而过早放松政策呢可能会是一个代价高昂的错误，也就是要降息呢恐怕是机会不大。另外在国际油价的一个部分呢，能源顾问公司表示，在过去20年以来，石油市场呢都是要靠中国的需求来支撑的，但是这样的一个故事呢即将要结束了，同时也预测中国的需求会在未来3到5年就会达到高峰，那么之后呢就会转向长期下滑。现在开始呢必须关注的是印度或者是其他国家，这也代表整个中国的经济是持续走弱的吗？另外呢在国泰金的部分公布了国民经济信心调查，结果显示呢在9月民众呢景气现况乐观指数是降到了-13.4， 在8月的时候呢当时是-0.5， 那么消费意愿呢也是同步在下滑的，只有23%的民众预期今年的经济成长率呢会在2%以上，也就是说整个景气目前来看呢依旧是不乐观吗？这个债务的时代是不是已经降临了？在今年上半年呢全球的债务规模是不断在增加，而且呢80%都是来自已开发市场，尤其在美国国债的部分呢现在已经突破了$33兆的天花板，会不会变成一个巨大的灰犀牛冲击全球经济？现在全球的债务攀升的速度是前所未见哦，加上债务所要负担的利息相当的高昂，会不会成为接下来压垮全球经济的灰犀牛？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全球债务累积的速度到底有多快。国际金融协会所公布的数据，现在是$307兆，$307兆多还是少？我简单跟各位讲，过去十年累积了100兆，过去十年累积100兆，你说，然后呢？今年上半年10兆，请问够不够快？哇，够快吧！债务增加好快，所以债务增加的速度，我现在讲的是全球，并不是单一个国家或单一个经济体，所以表示全球现在都陷入了什么债务危机？好，占 GDP 多少？36%，较年初上升2%。那很多人会觉得说，那上升2%也很还好啊。可是我要跟大家讲，全球 GDP 上升有很大部分的因素来自于通货膨胀，所以我简单讲那个分母很大的部分是虚的，是虚的哦。所以实际如果我们要以通膨的，就是实际的债务的比例的话，可能上升的会更高，会更高。那新增债务当中有80%来自于开发美国。好，日本、英国跟法国，所以压力非常的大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美国国债，大家还记得一月的时候，我们在节目一路一直在讨论债务的问题，债务上限一直到6月，好顺利的往上攀升。但是我要跟你讲，债务上限的提高只是暂时的，后面又遇到的时候怎么办？然后现在又要持续举债，你知道现在美国，它现在18号是突破33兆了，对，那。每个美国公民背多少？9.7万，我们就讲$10万，这是每个公民要背的。我跟各位讲哦，背债的问题在哪里？债务很多人说背债就背债啊，也不是我要还，当然是你要还啊。这么庞大$33兆的债务，1000多兆台币，我们把它拆成两个部分，一个叫利息，一个叫本金啊。以后本金要怎么还，都是美国公民要还。但是现在你要先去想的是利息的问题。美国政府他要还利息的时候怎么办？他要么就增加税收，要不然就想办法编预算跟公民弄钱。所以是不是美国公民在背？是。好，美债的利息现在有多少？$1.4兆。但实际上我们也不晓得$1.4兆到底多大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用一个数字来衡量，国防预算是美国国防预算的2倍。简单来说，基本上你这么庞大的利息可以养2个美国的国防部队啊，这个是很惊人的。而且为什么图上我们直接美金上面点一把火？简单来讲，每天开门都在烧钱，因为利息是一直要付一直要付。而且各位别忘了，当然也不能怪鲍尔了，鲍尔一直升息的过程中，请问一下，新发行现在接下来要发的这一批债券的利息是多少你知道吗？5%，前几天我们在讨论房贷利率的时候，我们都说，哎呀，能够降个0.5%就好开心。现在新发行的美国的公债的利息多少？5%。我要跟各位讲，这个利息的压力是非常非常大，而且现在还有一个问题，我们现在在讲这些大家都不觉得严重，可是我现在马上带一个灰犀牛。什么叫灰犀牛？
灰犀牛跟黑天鹅的差别在哪？黑天鹅是会不会有？我不知道，发生会很严重，但会发生吗？不知道。灰犀牛是什么？就摆明就在这，它只要一冲过来，你就挂了。你有看过犀牛跑步吗？犀牛跑起来，那个地球是在震动，那很可怕的。那为什么我要特别谈这件事哦？大家不要忽略一个，我们上次讲九月十五号罢工的事情，对，其实接下来有一个更可怕的是九月三十号。预算法案，如果预算法案没有过，我跟各位讲很简单一件事情，美国政府关门，关门的意思当然就是他就不工作了，十月就关门，他就不工作了。过去有没有发生过？有，2019年就发生了。好，那有没有可能？不，你不要说不可能了，30天、45天了、美国政府啊，你要办事情，你移民签证要到期了，不好意思，美国政府关门，你办不了，警察把你遣送，就出去了。这个危机才会真正影响接下来股市的一个表现，要注意哦。那当然，大家都在质疑这个美国的债务哦，因为现在最大的问题是你到底你的债务是怎么形成的？我们到现在已经搞不清楚，为什么突然之间怎么一睡觉一起来怎么变3兆美元呢？我美国公民怎么突然要背10万美金？怎么来的？好，那我们缴的税这些钱，你真的有去还债吗？你有去还利息吗？资金流向到底是怎么样？还有未来债务一直提升，好像可以解决眼前的问题，可是难道真的都没有风险吗？都没有吗？那这样我还要去过和你的预算我还要过吗？你这个法案我真的要盖章吗？我跟各位讲，等着看，9月30号这个法案不会过。我跟各位讲，关门的几率非常非常高，关门几率很高吗？非常高。然后你现在大家都在讲美元霸权，对，但是债务这么高的情况下，会不会冲击到未来美元的地位？对。然后两党之间的争现在抗争，这些都是问题，我们把它称为灰犀牛，所以不要轻忽接下来的问题哦。所以你看 OECD 哦 ，OECD 其实是非常客观，而且它在每次的经济预测上面，我们节目也跟高追踪过，对不对？非常的准确，对吧？好，那他说今年3%会低于标准，好，你看今年3%低于标准，明年还要放缓。其实我很怕这种经济预测，因为经济预测出来之后，我们比较想听到的是什么好消息？对，就是做完诊断以后，医生跟你说啊，没问题啦，应该是没得治了。那这很可怕，我们想没问题，应该会更好，可不是，他现在说的是放缓呢。然后呢，疫情之后，我们到现在来讲，我们希望看到的是经济增长，可是这是金融危机以来最弱的年度经济成长，所以现在 OECD 警告说。应该是还是会往下，最主要问题还是升息，因为过去我们讲升息的这个政策是不可测的嘛，对不对？现在是可以预测，为什么？因为已经升成这样了，大家会觉得说大概就是维持这样。可是如果它一直维持在这么高的利率的一个情况下，即便不再升息，高利率带来的问题还是很严重。而且现在是 OECD 特别警告这个，我觉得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。他说通膨还是很顽强。通膨还是很顽强，所以会继续升息，那么债务的危机就更高。没错，警告大家，央行一定要收紧货币政策。所以这一次，你看这个国际清算银行算是央行中的央行，他也发布最新季报呼吁，他说不应该低估通膨持续居高不下。我觉得这件事情是让我觉得很不安因为如果是这样子，联准会跟欧洲央行未来的利率决策是不是会一直维持在高档？对。坦白讲，你各国有各国央行自己的政策，但是你不能忽略像 OECD 或 BIS 国际清算银行他们提出的一个报告。那就整个世界的状况，我们来看一下目前的一个状况来讲，美国自己已经遭遇到这个高利率很大的一个影响。如果通膨居高不下，美国联准会只好继续升息，那么到时候债务压力更大，那么一些升息所导致的这个副作用会越来越多吗？对，因为之前我在看这个新屋开工数字的时候，我其实不太理解说为什么利率那么高，然后新屋开工一直没有很明显的下滑。结果8月份新屋开工数字降了11.3%，一口气就降一成以上。而后来我其实也有误解，因为实际上它是持续的在下滑当中，只是可能下滑的速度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快，我们觉得还好。可是实际上现在新屋开工已经降11.3%，8月份那是连续好几个月下滑，连续好几个月下滑。而且重点是大家都会预测嘛，原本预测是144万套，但是没想到掉到128.3万。我们最怕的，因为分析师在分析的时候一定已经有降低了他的新屋开工数，对，结果还比原来的差。然后独栋房屋8月开工是降了4.3%，那抵押贷款利率攀升，国债殖利率攀升，这个都有影响。而且这个状况我有个朋友在纽约念书，后来成为非常知名的节目主持人，他当那时候就跟我说，纽约的生活费非常非常高。你知道吗？你知道这一位？对，你应该也认识我想问你，纽约的生活费是真的很惊人，真的很惊人。对，那
问题是大家都还想要去，可是最近哦，纽约州有57%的选民说纽约在走向衰落。这个是他们自己讲的，不是我们又在外面讲哦。这是他们美国最热闹的，最热闹。每个到美国一定要去纽约看一看，对不对？哦，生活成本急剧攀升，犯罪率大幅度的增加。美国是纽约是不是有很多那个没有身份的那些求生存的？我们把它叫无政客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还有住房，我觉得最夸张。是，而且过一条河，过一条街，它的住房的差距就非常非常大，租金很贵。请问一下，这有没有在摧毁民众的信心？是。而这个现象，我还要再讲。刚才讲 OECD 讲的是全球，对。我们现在讲美国，我们再来看这个是在地中海。大家都知道橄榄油，橄榄油加那个沙拉很好，好的橄榄油煮完以后是没有烟的，而且碗盘可以直接洗。你听就知道我是橄榄油专家。地中海极端干旱导致橄榄油的价格创新高。那橄榄油创新高，然后呢？既然大家跑去偷油，跑去偷油，橄榄油案增加。一般来讲，一般的橄榄油在超市一公升的大概是200多块，好一点的500块、1000块。他跑去偷油，偷了多少？50000公升，对不对？你就知道，我跟你讲，当地生活的压力真的很大，而且。但我不晓得他是不是有误解了，橄榄油是没办法加到车子里面可以发动的，但是从这个角度来看，这个金额也不小，42万欧元，台币1000多万。不止在西班牙，最近在法国出现一个很诡异的现象，但我认为这个现象未来应该会蔓延。什么现象？你看欧洲央行又宣布升息嘛，对不对？基准利率推到4%，好，这是1999年以来新高。他一定要把通膨压回去，为什么？因为通膨太严重了，一定要压到2%。所以法国政府。跟所有的食品说不可以涨价，甚至要降价。好，所以超市就推出来说：好，我们真的不涨价，但是我们把东西变小了。亲爱的，我把包装变小了，但是我没有涨价。这个状况变相涨价，对，会不会未来越来越普遍？15呢，在礼拜五要开卖，不过陈也很夸张，很多的果粉现在电竞三雄都已经有人去排队了，所以 IC 通路商会被带动吗？今天文业在盘中就亮灯涨停了，不是、啊、有必要这样吗？这是怎样？我一直在研究这个，我们这个人是在这边干嘛？提前7-8天，他不是游民哦，他虽然他的配备都一样，哦、有床垫。有组合折叠桌，还有行李箱，而且还蛮新的，你看看，有备而来的、啊，这个真的要干嘛？排队啊！你刚才讲排队啊，因为22号开卖、啊、，iPhone 说22号开卖，果粉这位小姐姓钟啊，不得了了，竟然上电视了，你看18号就去排了，这个更夸张，这位叶先生。他竟然15号公布就排队，提前一个礼拜，8天7夜，这都可以去欧洲玩回来了。他竟然决心要在这边排队排 iPhone 啊！不过说真的哦，这一次哦，我觉得颠覆大家的想法，因为 iPhone 15刚出来的时候，大家会觉得说没有新意啊，没有了无新意，没有什么新的成长的这个变化啊，甚至这个整个预期的销售数字还被大幅度打下来啊。没有想到，但是没想到果粉的这个忠诚的程度，对不对？哦，那去为了排队，你看亚太、远传、中华，所以有人去排，而且预计，而且根据业者讲哦，他说预购状况比去年成长。6-7成，成长6-7成很多，所以我认为应该很快的，大家对苹果的销售数字很快的会重新调整，会改观。所以你看哦，像通路商文业跟大连大最近的股价的表现都很强，尤其是文业突然爆出一个巨量，爆巨量。当然，我觉得这两个的差别哦，因为实际上哦，大连大也有讲哦，不管是苹果或非苹阵营，今年第4季的拉货的数字会很漂亮，但是就。